卡来好大，卡，好安逸。我研究两个去钓鱼去了啊！昨晚下那么大的雨，今天又要暴富，我跟你说，要整好多。我打算挖2条就是了。好了10多条，小鱼，现在框架摆下来。喊我下去耍，我也下去耍一下。拖把还丢到这儿，我打光脚板下来。咦，好滑！这把脚抓紧点儿哦。钓起呢？真的不想走的很。今天又凉快，主要是嘎。2条，稍一下就2条。2条啊？哪有2条嘛？滴点儿小一条。这大，对吧？有点大。好大嘛？看嘛，今天吃不出水面。哎，乌龟团鱼吗？这，哎，团鱼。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哈哈哈！那个团鱼，哎呀，漂亮！嘿嘿。卡来好大。卡。好安逸。上水一多，这条咋哇？又来条。哎呀，今天是耍安逸了，安逸满眼镜儿。还农村套耍嘎？我不想走了。不止就在这儿耍。来，帮我取下一点。你看，哎，你手不得，手不能拿起来。给你咬到。给你把手搞到起，你的手。朋友们，认得到不？那个啥子东西？钓到一个。认得到不？肯定认得到噻。嘿嘿。可以，今天意外的收获。今天鱼好多。可以。放进来。你说我想不想走嘛？那么钓起，根本就不想走，饭都不想吃。这个耍得更好，耍得水头。看到吧？北极鱼。看了抽下就把网到。双飞。哦，大一条。这个又差点有2斤喽。这不要。看，那样子鱼。啊？差点有2斤那个鱼。又逮到一条。我这儿挖口哈，一挖就出来了。它是要往上头跑。他随便挖都挖起来。可以啦。就差一条，2个小的不算。好干鱼。老钟走了，回家了，回去煮饭了。那吃嘛那么多。煮粉条了，马上回去哈儿煮粉条，估计吃好吃很。好。现在这全是泥巴，丢下去洗啊，一身都是泥巴踩起。把它甩到那边，走那边上去。走那边上，这边全劈泥巴。把脑壳给它洗一下。你给我那个脚哟，天嘞！哎呦，踩到啥子钉子？哎呦，好痛！小石子儿。哦。你的脚快没要了，那么脏，像个泥娃儿一样。不要了，不要了，你就着了，我可说不要了。能不能重新换一个？这个早很了凶，哎呦，蹬脚痛。这个不烧哦。大的鱼鳞夹弄下就行了，小的鱼不弄鱼鳞夹，小的光炸起吃。煎好了，把舀起来。妈，你吃鱼，你不知道吃粉条的嘛？哦。你送爸爸和你老汉儿吃那个鱼汤里头现弄的。鱼炸骨头炸熟没？上一下啦，文文上一下。你看粉条好吃些。这个鱼的吃有点多哈，慢慢的嚼啊。要一点饮料。味道如何？可
可以好吃。好吃啊？嗯，好吃，好嫩对吧。嗯，中国人不骗中国人。来，眼镜儿，你们拿菜的拿猪脚，可以。你吃肥的啊？你们呢？瘦的？好吃得很，那个辣猪脚。我来吃个哦。看都看不到用锯子锯的。我用高压锅压了，我又用砂锅炖的，炖了很久。哦，我试试能不能泡哦。嗯。可以好吃。嗯。